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去双月湾游玩。双月湾哦，我们今天去双月湾游玩。喵啊！哎，你今天两边都是双眼皮嘞！哇！朋友们，如你们所见，我现在来到了广东惠州的双月湾。上一次这样跟我妈和我弟出来玩，好像已经是上一个泰国 vlog 的时候。这一次真的很难得有这个机会，顺便呢也很久没有录这种类型的 vlog 了，所以今天这个视频呢，就带着大家一起体验一下广东惠州双月湾。哇，今天太阳好大呀！我没带防晒霜哎，绝了，太晒了！你就回去又起黑圈。你还记得你有一次去晒斑，你小的时候巨白，然后你去晒斑没有擦防晒，晒了一次以后天啦噜。老妈说不能下海。那妈不想你下，但是姐姐可以下。我也想下。姐姐下水的话，姐姐就只会湿脚脚。不会的，我也只能湿脚。还没有呢，你昨天连脸都湿了。啊！哇的！对啊，下午茶，刚酒店送过来的。我还有那么稀。这里还有一个给你的千层蛋糕，然后这是坚果。好吃的，是勺吃的吗？对啊，是拿勺挖的吃。我让我试一试。它是有设计的，有巧妙的。这个插上眼。嗯，你的香肩。这样。对啊，这变成一个什么？给我奖杯。对，变成高脚杯以后用勺子挖着吃。我尝一个。嗯。喵啊！朋友们，我们现在准备去吃晚饭了。然后吃完饭了以后，我想去夜钓鱿鱼，我从来都没有试过钓鱿鱼，很想钓来试一试。然后我跟他有个赌约，好吧，谁要是钓的少，明天就在大喜，明天早上去海滩大喊我是。确实是，对，你才是。等我就分出胜负了。我告诉你，我会赢的。赌一波，觉得我会赢的扣1，觉得我会赢的，他会赢的退出去。觉得我会赢的，双击加关注。我的天哪，这不是夜钓鱿鱼吗？啊，好原始，但是还蛮酷的，你觉不觉得？把衣服穿好 ，Let's go！ 好恐怖啊，这里一片漆黑。这个就是钓线，开灯了吗？这样鱿鱼大比拼现在开始了。开灯，我们一个也。不要泄气嘛。啊。线那么短。师傅，有没有哪一船的人从来什么都没钓到过？完了！呸！2000 years later。钓到了！哇，厉害！还有木啊！啊，新岛也钓到了，现在差不多过了1个小时，我钓了一条带鱼，新岛钓了一条鱿鱼。再比10分钟好吗？停了。真有啊？不是吧？哎呦，厉害！还有最后的5分钟，不又有了吧？好像有。谁的木把这个？我碰了好多墨，看得到处都是墨。而且我觉得你可以。我收拾，准备认输了。今天会在天空上或者沙滩上大。我是，因为今天你好，到达目的地。他只钓了一条带鱼，我钓了3条鱿鱼。什么叫只钓了一条带鱼？钓带鱼很了不起啊吧？我可是3条鱿鱼。Day 2。现在，你睁眼。哎，你今天两边都是双眼皮嘞。长辈在上面，晚辈在下面，知道吗？对。哇，外面真的好晒啊，朋友们，真是好漂亮。
我们现在在跟着前面这个师傅走，然后他带我们去做一些海上的项目。对啊，人很少。哇，好烫啊，这个沙子！哇，师傅开慢一点，这个好可怕！师傅开慢一点！哇，别！我要被甩下去了！不会的，你的抱着你呢。老姐，你也会被甩下去！你的抱着你呢。我很难相信。等会我们玩那个是不是就在这儿？我不玩那个了，玩那个飞天的嘛。不玩那个了，你要玩你去。哇，上山到这飞，这样。老姐加油！怕不怕？ Later. 我天啊，好晕啊！晕了晕了！我们现在准备回去了。我给大家看我弟弟刚刚因为沙子进眼睛了，在这里敷眼睛。Are you OK？ 如果大家喜欢这种就比较日常游玩类的视频呢，请关注我弟弟好了。以后这种视频在你的频道上发好了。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